孩子们，今天给你们读一本绘本，名字就叫《爱打嗝的斑马》，文图大卫·麦基，翻译柳样，献给喜多春惠和杨子。爱打嗝的斑马，动物们都很喜欢玩。斑马，一起来玩吧！他们喊道：很好玩哦。不了，谢谢，我很忙。斑马回答。它是一只很严肃又庄重的斑马。一天，斑马不停地打嗝。天哪，真是太难看了。他自言自语：不用在意，我应该出去走走，可能就不会打嗝了。斑马你好，胡小弟说。早上好，斑马也和胡小弟打招呼。你在打嗝呀？胡小弟说。不用担心，我知道一个方法。屏住呼吸，闭上眼睛，按倒序念26个英语字母，听上去很蠢。斑马说。哟，斑马猪小妹叫道：和我一起溜冰吧。早上好，小妹。你在打嗝啊？猪小妹说。我知道一个不错的方法，将头埋进两膝之间，倒着喝一杯水。谢你。斑马说。那样太不严肃了。看，斑马在不停地打嗝呢。小象对大象说。我打嗝的时候会单脚站着，然后蹦起来，啪嗒啪嗒啪嗒，直到好了为止。我也是这样。大象咧着嘴笑了。不过明显我不能斑马说。这时斑马遇到了鳄鱼哥。和我一块投篮吧。鳄鱼说。不了，谢谢你。斑马回答。咦，谁在打嗝啊？鳄鱼说。我有个相当奏效的办法。身体倒立，两腿夹着球，哼唱叽里咕噜咕噜呛，每次都很有效。我相信。斑马刚说完，又打了一个嗝。就在这时，奇怪的事情发生了。斑马不停地打嗝，它身上的条纹也不停地变化。打嗝越厉害，身上的条纹就越靠拢。可是他自己一点也没发觉。幸好遇到了鸭夫人。斑马，你还好吗？鸭夫人问道。你看上去真奇怪。你是说声音很奇怪？斑马说。因为我在打嗝呢。我是说看起来很奇怪。看看你自己。鸭夫人说。哦，天哪！斑马大叫起来。发生了什么事？我看起来真糟糕。我那漂亮的条纹，当初就该试试他们的方法。斑马自言自语。胡小弟的方法是什么来着？记不清了。他急急忙忙地回去找胡小弟。在胡小弟家里，斑马深深地吸了一口气，闭上眼睛，背起英语字母来。ZYXV 不对，是 W。哦天哪，应该是 ZYXWVUT。RS 不对，是 SR。在一旁的胡小弟咯咯的笑。斑马睁开了眼睛，没有效果。斑马叹气道：我要去试试猪小妹的方法。你知道，这一点都不好笑。我觉得很有趣啊。胡小弟笑着说。等等我啊。猪小妹递给斑马一杯水，说：将头埋进2个膝盖之间，倒着把水喝下去。斑马坐下来，喝了几口，忍不住咳了起来，还结结巴巴地说话，又不小心被呛到，最后还是打嗝。真的没有办法，好像更麻烦了。斑马微笑着说。试试小象和大象的方法吧。
斑马，我来教你。小小象说，一只脚站着，然后蹦起来，啪嗒啪嗒啪嗒，直到好了为止。斑马跟着蹦了起来，啪嗒，啪嗒，啪嗒，大家都笑了。斑马也咧着嘴笑了，真是没用。再想想，也许鱼哥的叽里咕噜能让我不再难堪。先倒立，鳄鱼哥说，两腿夹着球，然后哼唱叽里咕噜。斑马忍不住笑了起来，其他动物也跟着哈哈大笑。你还笑的话就不起作用哦，鳄鱼哥咯咯的笑着说。我忍不住，斑马说着跌倒在地，仍然笑个不停。大家笑得很大声，鸭夫人过来看看怎么回事。她不能一直这样打嗝，她对大家说，然后她压低声音，悄悄地告诉其他动物应该做些什么。斑马被突然泼来的冷水浇了个透，一下子止住了笑。这就不好笑了，他说，一点儿都不好笑。不过斑马不再打嗝了。我的方法起作用了，斑马没事了。鸭夫人说，太棒了，所有的动物都欢呼起来。可是没有了条纹，我感觉怪怪的。斑马说，身上的冷水让斑马禁不住发抖。接着他打了一个大大的喷嚏，就像变了一个戏法。斑马身上所有的条纹都回来了，不打嗝了，条纹也回来了。斑马开心地说，谢谢你们。斑马，你好像感冒了。胡小弟说，我知道一个不错的方法。我也是，我也是。其他动物一起叫道，我也知道。斑马一边笑着回答，一边和他的朋友招手拜拜。斑马很快回到了家，洗了个热水澡，躺在温暖的被窝，喝着一杯热饮，美美的想着，我们明天玩什么呢？这真是一本有趣的书，对吧？孩子们，你们打嗝的时候都做了些什么呢？小猪佩奇里面，乔治不停的打嗝的时候，小猪佩奇也帮弟弟做什么了呢？你还记得吗？好啦，今天就到这里吧，明天再见。